任盟主叶知秋野心勃勃，逆天而行。若真孤星照命，叶某唯有以剑破之。水龙吟现任盟主唐清风，潇洒纵意，率性而为。有朋友的地方就是江湖。韩江城现任盟主曲无意，冷若冰霜，智绝天下。有些路，哪怕孤身一人，我也会走下去。四大盟会各据一方，风云际会之间，铸就一段段江湖传说。曲姐姐，东西带来了吗？戴盟主，师书记记得师尊将盟会交予了我，已应记得师尊当年是如何与青龙会势不两立。货色对路，公子果然没有看错人。钟先生，我们先走一步。还不放人？等你们毒发之后，我自然会放了他。啊，毒发！这是极乐花。以取无意天资之高，今日不除，终为大患。师叔，你答应过我，只要东西不伤害他。晴儿，你让开。师叔，师叔，武林争斗我不懂，但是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曲姐姐的。师叔，把解药给我吧。可笑，与其找死，就怨不得师叔狠心。佳人物，去了还来知几度，多情山色，有情江水，笑我归无处。这里风景倒也很好，
晴儿姑娘葬在此处，或许她会喜欢。你们相识虽然不久，但她总在我面前提起你。你喜欢的风景，她也一定会喜欢的。都怪我，要是我能救出晴儿，这不怪你，是我的错，我没能保护她。无意，那你以后保护我吧，我不会死的。你竟是会瞎闹。我们如此悲伤消沉，秦姑娘泉下有知，只怕也不会开心。我们要干掉青龙会，替她报仇。刚刚接到消息，青龙会把天外三旗运到了杭州，只怕已经开始造孔雀翎了。我们要阻止青龙会，秦姑娘才不会白白牺牲。你说的对，晴儿绝不希望我们一味消沉。我这就前往杭州，一定不能让青龙会造出孔雀翎。嗯，我们在东岳继续清剿终不忘的余党，孔雀翎一事就麻烦你了，萧道人。啊，什么事？没什么，谢谢你。哎呀，谢什么呀，谁叫你是我的盟主呢。